帮意大利老外来逛农博会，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啊！ Ciao a tutti in Guaigafu， 我来了中国10几年了，真的爱上了中国的美食。我这个湛江女婿最爱湛江八街、八街鸡、八街鸭、八街猪、八街鹅，比汉堡有魅力多了。今天在东莞开了农博会，有很多免费广东美食，走，先去支持一下。哇哦，人多到像山饺子一样的，湛江女婿一定先吃湛江的特产，来，真好。哇，湛江的菠萝非常出名。 你好，你好，你是湛江人吗？对，湛江，我也是，我也是。湛江人，你好，陆侯。我成老外了是吧？具体的是那里的菠萝？徐闻。对，它的菠萝，它的最大特点就是香。现在是菠萝的旺季。 OK， 赶紧尝一口。非常好吃，就那个酸度刚刚好，特别是天气热的时候呢，你吃这个的话，好爽，好舒服。连吃带拿。你好，这是客家擂茶，这里面有香菜，有香菜有，花生、茶叶，哇，什么都有啊！哇，好香。就是一些那个薄荷的香味，但是这个香味的话不是特别的浓。但是好带猪仔的味道，所以这个的话非常舒服。这里有鹅，哇，好肥！这个是烧鹅吗？马缸烧鹅没有北京烤鸭，哪有马缸烧鹅？我想一想啊，哎呀，你看，呀，哇，皮好脆脆啊！北京烤鸭好吃，或者广东烧鹅好吃。你们觉得呢？啊，好多汁，你看。对的。要不你还是去吃吧。中国的古代文化太强了，今天我学到了英语，没有那么好看，但是慢慢学啊。做一下，哦，站起来，他非常听话。此时小老外有了新的想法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要回家，走。哎，你好。还有机器人，哇 ，AI 无人餐厅 ，AI 厨房来了。 它里面有非常多的饭可以吃，比如说我们放进去的这个，然后它可以扫描，它就看到有乌鸡汤、米饭和排骨，它就会根据不同的食材给不同的温度，然后最后出来的成品。真厉害，网红产品。来到了厨房玩偶区，虾饺、凤爪、叉烧包、中药玩偶区，人参、灵芝、蒲公英。年糕已经打包好了。好了，非常感谢。世界美食看中国，中国美食看广东。今天我吃的太饱了，下次再来。Andiamo China。